师父，无量寿经里面说忤逆谤法的人不能往生，可是观经里面又说造忤逆罪的人可以往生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对呀，师父，到底能不能往生呀？这个你们还记得上周的消防宣传吗？记得记得，可是和这个问题有什么关系吗？其实阿弥陀佛也是一名消防员。哦，我们先来看消防员。消防员的职责分为消和防两部分。防就是还没起火的时候做好预防工作，比如说来给我们做消防宣传。对，消就是起火以后去现场灭火。不错，你们还记得消防宣传时消防员最后说了什么吗？记得，如果发现火情一定要第一时间拨打119报警。对，还让我们千万不要玩火，说要是因为玩火引起的火灾他们是不会来救的。那你们说说看，要是因为玩火而起火了，消防员就真的不来救火吗？肯定还是会来的。那消防员为什么要那么说呢？因为玩火非常危险，消防员生怕我们会玩火才故意说不来救火。对对对，哈哈，没错，阿弥陀佛也是一样的，在我们造罪之前要预防我们去造罪，这是防。一旦罪已经造下了，又会来帮我们灭罪，这是消。啊，我知道，因为忤逆谤法是最重的罪，就像玩火一样特别危险，阿弥陀佛生怕我们去造，所以才故意说忤逆谤法的人他不救。是的，但是如果真的造了的话，比如说观经下品下生的人，地狱之火已经烧到眼前了，这时候他向阿弥陀佛报警，念南无阿弥陀佛，你们说阿弥陀佛会眼睁睁看着他被活活烧死吗？啊，当然不会了，不会的。那阿弥陀佛会不会在旁边说，我说过造忤逆罪的众生是不会救的，叫你不听活该。啊，不会的，阿弥陀佛肯定会救他的。对，肯定会救的。善导大师观经书言问曰，如48愿中唯除忤逆诽谤正法不得往生，经此观经下品下生中减谤法设忤逆者有何意也？答曰，此意仰就义指门终解，如48愿中除谤法忤逆者，然此之二业其障极重，众生若造直入阿鼻，力竭周章无有可出，但如来恐其造思二过，方便止言不得往生，亦不是不赦也。又下品下生中取忤逆除谤法者，其忤逆已作，不可舍令流转，还发大悲摄取往生，然谤法之罪未为，又指言若起谤法即不得生，此就未造业而结也，若造还摄得生。亲，虽然我肯定会救你，但是玩火烧着自己会很痛的哦。